哎，大家好，今天啊，跟各位分享一个观念哦，就是在台北的这几天啊，学生就问我，哎，老师啊，看你在拼命的时候，那怎么那么简单呢？那我在拼命的时候，我听你在讲，其实你讲的东西我全部都会啊。我们拼命技术也一样啊，哎，各位，拼命技术一样哦。拼命的技术一样，但是呢，为什么讲出来差那么多呢？然后我看的就很吃力，看起来就像在喝水一样。哦，讲到喝水，跟他口渴了，我要喝个水。那这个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我学生就很大的疑问。我就说，其实啊，最大的一个区别是在于什么？实际拼命的经验，实际拼命的经验其实啊，差很多。那这个实际的拼命，并不是啊，我们常常讲的哦，我在网络上留言拼命哦。在讲的不是这个，我们在讲的是实际的与客人面对面。我们在讲的是这个，在这一块来说啊，我会跟各位讲，就是说学生呢，就是在这一块，他输我输得很惨。那为什么这一块为什么很重要？因为客人并不是像在网络拼命一样，网络拼命，你认为这一些人他24小时会在线上吗？不会。所以呢，你留言了以后，很有可能啊，一两天他会回复你，哦，你又回复他，那又是一两天他再回复你。所以呢，你来讲，你没办法马上的去应对客人的一个反应。但是啊，假如今天是面对面的，那就不一样了哦。你今天跟他讲话，他马上是会反应的哦，他马上就回馈给你了。你要马上瞬间去判断这个是什么情况。哎，各位，你有没有听到了？马上瞬间的判断。那你这个呢，网络的拼命还可以有时间去慢慢呢，就算他跟你说不对，你还可以在那边慢慢思考啊，等个两天再回他都没问题啊。但是你在实际与人面对面能够这样做吗？两天后我再回你，人家说你那他妈的你神经病啊，我找你算命我要等两天啊。所以呢，你在当下的拼命的时候都是怎样直觉瞬间的一个反应。所以各位就会知道，就是说这种直接瞬间的反应绝对不是你网络上练出来的。那很多人啊，其实呢，他都以为他自己很懂八字。像我在看很多人给我的留言啊，尤其是那种八字案例的留言，各位，他看完了以后他才说，这明显是怎么样的八字啊，是怎样又怎么样啊，才导致这种情况啊。各位，我看到这一种的留言，其实啊，这种人的观给我的观感叫什么？你吃饱闲着没事干是不是啊？你今天为什么看影片？就表示你想学习嘛？那你为什么不会让用这种时间去跟人家拼命呢？跟人家拼命就知道你到底会不会了，而不是说看完了影片就是用上帝视角，或我已经知道是怎样，然后在事后再来套。说应该是这样才对，不是像你所讲的一样。跟你说了，拼命
没有让你第二次机会啦，拼命跟客人的见面都是一次性的机会而已啦。哦，什么叫一次性？你批完了，对就是对，错就是错啦。甚至呢，你还要知道哦，有些客人根本就是讲的话是假的哦，你这些都要去知道。嗯，像有的时候啊，我们在批命，我们会发现到就是说，哎，明明这个客人他就是破财，可是他硬要跟你扯婚姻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自己感觉他的婚姻不好，他是用感觉的，可是实际上呢，八字讲的是现况，他现在财运不好，所展现出来的就是在他财运的部分会特别差，可是呢，他的婚姻呢是不会有问题，可是这个不会有问题是怎样？不会走到最差的那一步，了不了解？他只是不会走到最差的那一步，所以他就算在怎么吵吵闹闹，跟他的老公处得不好的时候，没办法离婚，就是没有办法离婚，因为他婚姻官运是没有受伤的。所以在之前呢，我们就有碰过像这样，就客人来批他是财运不好，他就跟你说没有，我是要问官运，我的婚姻不好。可是啊，一看的时候八字无关，我就说你这个要结婚不太可能啊，啊，我都觉得你结婚都是一个叫奇迹啊。他说为什么？你八字没有官嘛，你一定是在官运流年的时候你才结婚的啊。他就说对，他就是在官运流年，因为他懂八字。那我就在问他，那你现在有没有机会破关？他看了半天，他说没有。对啊，所以你要怎么离婚嘛，对不对？那当下他就泄了气，为什么？他其实已经结婚30年了，可是他跟他老公其实不好20年了，这个不好的20年他想离婚一直离不成。我就说八字在讲的并不是你的感觉啊，他在讲的是你的运程，你跟你老公不好，可是你八字上没有这种现象啊，他就不会成真啊，只是你的感觉啊。但是呢，你真正问题在财运啊，你老公这几年跟你借了几百万，钱都不知道到哪里去了、啊、这个才是事实，而不是呢你感觉你跟你老公处得不好，那个只是你感觉，你的八字没有这方面的问题。所以感觉跟运程是两回事，了不了解？感觉跟运程是两回事。甚至客人会骗你啊，为什么会骗你？像有一次我们在批命，客人就说：“哎，老师啊，那个我跟我老婆怎样？我就说，哎呀，你自己要注意哦，哪几年？这一年哈、哦，你要特别注意，就很容易离婚。那你在之前的大运的话，是在哪几年？非常容易离婚。那结果我一讲到这个、啊，客人就说：老师没有啦，没有啦，我只是跟我老婆分居而已啦。哦，他就这样，那就分床睡啦。”哦，那我当下呢，我也没有跟他吐槽，我只跟他讲说，其实在八字上有这种现象，你自己要注意。那他回去了以后啊，或又赖给我，老师，我很早就离婚了，我什么时候会有第二春？哎，各位，客人就这样，所以有很多东西，并不是你在网络上留言，你就能够知道的。而是要透过实证的一些方式，你会发现到在网络上留言，这个客人很多时候讲的是他的感觉，而不是他真正的运势、哦、你要了解，他讲的是感觉而已。就像我刚刚讲的第一个，他感觉他婚姻不好，可实际上他真正发生的是他的财运大问题、哦、所以呢，客人呢他是不懂八字的，结果很多人缺了八字以后是跟着客人在走，而不是呢去真正的找出他八字的一个问题。所以自然而然，各位你就会知道现在的八字乱七八糟的，其实每个人都讲的好像很有道理，可是实际上在批命的时候你就知道啊，根本就没有那一回事啊。那为什么会这样？就在于说现在网络的一个出现的时候，那大家在批命很多都是流于客人的感觉，所以说会被客人牵着鼻子走。
当你被客人牵着鼻子走的时候，你的八字就永远都是在打迷糊仗。哦，八字就永远在打迷糊仗，你就不可能跟我一样，我还要跟客人笑，这怎么可能嘛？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是面对面在跟客人拼命的时候，那种经验我们已经建立了，瞬间的反应，这一些我们对我们来讲，它就是一个很简单的直觉性的反应。啊，这个都已经是直觉性的，那个没有什么好讲的。那我们碰到的人事物多了，他的这个八字出来的时候，大致上方向会是在哪里，我们就会知道。好，那我们知道了一个情况下的时候，他讲真话讲假话，其实呢不脱离这些八字的范畴。但是呢很多人是不明白这些的。他觉得他八字学得很好啊，讲得头头是道啊，可是呢他只能够在网络上留言，他甚至连网络视讯面对面的批命他都没办法。因为只要真的实际的面对面，客人直接的反应就打得他怎样无法接招了啦，要不要讲，就打得他无法接招了。所以啊，我的学生有很多啊，网络上都很会论啊，但实际上碰到我的时候嘴巴就要闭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实际上的面对面那是完完全全跟网络的批论是两回事。网络的批论我刚刚又讲了，你可以等，你可以思考再回复客人，但是呢我们在实际的批命还让你思考两三下，你就被客人打趴了，所以你必须要直觉式的批命，然后呢是能够怎样能够接受客人的马上的反馈，再马上给他答案。这些东西绝对不是跟网络一样哦，你可以有时间思考，完全是没有的。所以你对于八字的认识你会非常清楚，因为你要直觉马上用你的八字马上去反应，然后跟客人讲这是怎样的一个状况，你又是怎样的一个情况，全部都要用你的学理下去。你这样在搞学理，请问跟你在网络拼命在用你的八字哪一个比较复杂？当然是实际拼命。所以我一直跟各位讲，你要去实际拼命啊，你不实际拼命，你在那边跟我讲那些，其实都很多都是怎样你自己想的，我连听都不想听，一听就对不对？你们只要有一些人啊，在某方面很专精的，在听到一个人在那边讲哦他是怎样怎样，你一听就知道啊，妈腐烂的。就是所以说我很多那个网友在影片里面留那个言，我一看就知道那妈腐烂的，你们会不会批命啊，对不对？那我只是懒得回应了，为什么？最起码他还讲出他自己的观点嘛。你有讲出你自己的观点，我就觉得还 OK 来让你练习啦，但是呢，你不用在网络上练习嘛。我简单的讲，你要就去找人嘛，看你的客人怎么反应嘛，这个才是真正的练习嘛，所以我会跟各位讲，学八字没有什么捷径，没有什么要诀。什么秘诀给你就会，就算秘诀给你，你也要实际的去找人批命啊，去练习这些秘诀啊。所以学八字的秘诀就是真正的去面对客人啊，所以从客人的身上去学到八字啊。那这个客人是哪里的客人？当然是面对面的客人啊，视讯批命的客人啊，绝对不是在网络留言的客人。留言的客人让那是对你的进步是非常非常低的。好，那今天呢就跟各位呢分享到这边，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，拜拜。